用1987年出版的旧书，还原小时候最经典的5仁月饼。月饼皮，我是陳20，一個鍾意下廚嘅女仔。想不到這還是個數學題，鹼水2錢半就是7.5克，麵粉1斤4兩就是700克，不知道我有沒有算錯呢？以前的月餅一口下去有濃濃的花生油香和淡淡的米香，所以餅皮我用花生油代替了沒有味道的玉米油。這個是姨媽種的花生榨的，整個屋子都是花生香。現在的月餅花樣越來越多了，最原始的5仁餡只有杏仁、核桃仁、瓜子仁和橄欖仁、芝麻仁。記得加點白酒提香。因為模具比較不規則，所以皮和餡的比例是4:6。模具當然也要用小時候的模具。集齊了12生肖，可以召喚出來嫦娥嗎？這個模具是個挑戰。哦。這個模具也太難了吧！太複雜了。沒事，我們再來。這簡直是在挑戰自己。終於做出了第一個龍了。牛比較好做。說的嗎？因為比龍那些好做。越來越順手了。這就是傳統的手打月餅。好看了吧？好好的月餅需要放上3天回油，這樣的月餅才會鬆軟香口。但是我記得我們家是放在米缸裡，隔絕空氣，又帶有淡淡的米香。還有3天做一個非遺兔子燈，嫦娥身邊的大紅人。身體部分就完成了。這耳朵也太大了吧！就是想要一個超大的耳朵。安裝上大耳朵，這個是預留掛繩子的。可以糊紙和糊布。為了結實點，我選擇透光的布料。
今天就装饰一下我的兔子。画个大大的眼睛，可爱的兔门牙，最后是耳朵上色。再观察一下桂花该怎么画。来一个明月，就画好啦。有谁能抵挡毛茸茸的兔子？我的月饼也可以了。苏东坡曾说：“小饼如嚼月，中有苏与怡。”今晚要是有兔子陪我，那就好了。月饼象征着大团圆，今年你们有陪家人吃月饼吗？希望我们都可以团团圆圆、平平